今天再次来到永丰云大楼前，为的是什么？为的是告诉台湾社会大众，永丰云集团是怎么样活活逼死一位在生产线上付出21年岁月的工人哦。台湾的老板欺负韩国的工人，让我们裴会长自杀。他们都不是为了自己，都是为了工会的成员。我想我们今天来到这里是悲伤，而且代表了愤怒。你们用钱在计算你的利益，工人需要命在赚他的工资。何小川出来列队，何小川出来列队，永丰云出来列队，永丰云出来列队，何小川杀人，何小川杀人。我们今天带了鸡蛋来这边了，我们代表工人集团，你不配在台湾。沉尸在雪月山哦。我们今天要质疑的一件事情是，裴大哥自尽被迫自尽的原因不是自杀，而是资方寄出来的司法恐吓哦。目前参与整个抗争的109位成员里头，有32位是资方恶性观察之后，就是他们资方打算要转卖现有的厂房给。但是当时还没有找到适合的买主，所以评估最低限度的留用人力。那这32位工人在厂房里头从事的是设备维修的工作。那在永丰云集团元泰科技这种只要专利技术盈利不要生产放弃生产的这个政策底下，2013年资方甚至分批撤出了生产设备，那撤出的厂房空间承租给了另外2间厂商哦。那这2间厂商使用的是自己的生产设备，但是整个瓦斯、空调跟气压等等的基础设备还是统一由 HiDis 公司提供哦。那在这样的脉络底下，5月1号 ，HiDis 工人北上首尔去参加劳动节游行哦，但是资方却指控工人缺勤导致厂商的损失。我们今天面对这样的指控，我们要问的一件事情是：5月1号是全国劳工的假日，法律明文规定、明文保障，劳工并没有出勤的义务哦。那资方这样子的指控有道理吗？我们认为就是这样子非常恶劣的指控跟打压，导致裴大哥，不好意思，导致裴大哥自尽身亡哦。元大科技对外说，他说了两个事情，一个事情说这个人他不是现在，他并不是被裁员的人之一，他也不是对在外面声援抗议的团体。我不清楚元大科技的这个说法是什么意思，没有错。裴大哥现在还是生产线上的工人。
人，但是你们自己非常的清楚，为什么他还没有被裁员？正因为你们要热心官场，但是你们要守着你们的利益，你们斤斤计较你们的利益，你把你的厂房为了租给两个另外的厂商，你需要维持这两个厂商的运作，所以你才留用了32个工人在工厂里面，他们迟早会被裁员，你为什么不说？你就是要分享这32个人只早才跟晚才的问题而已，你为什么不敢直接面对？你逼死一个工人，这些工人你还有100多人，现在还在韩国的海底工厂持续的抗战当中，裴大哥是里面最主要的成员之一。他过来台湾的时候，第二次来台的时候，他为了找何顺川四处去发传单和口号。第三天的时候，他在现场已经完全声音沙哑、喉咙出血。但是从头到尾，我们走一个一对贴嘴的对立的游行，裴大哥从头到尾都举双手，就算没有声音，他还是持续喊着口号，一直到南京东路永丰银行的总行前面。我们去之前的行程，赔钱会场，他都有帮忙安排，包括很用心的去问中华电信工会需要看什么样的工会，需要做怎么样的交流，甚至也帮我们都联络好了。各位，让我们化悲愤为力量，好不好？好。让我们完成赔钱会长的心愿，撤回解雇，撤回解雇，撤回官场，撤回官场，抗争到底，抗争到底。谢谢。昨天，哈尼斯工会在哈尼斯工厂外面开了一个记者会。要求 Hynix 的负责韩国的社长立刻出来面对这件事情。第一个诉求是撤回官场，重新聘用所有的工人。第二个诉求是针对裴大哥往生，资方应该负起全部的责任。但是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游行结束之后，在 Hynix 官场之后， Hynix 的资方就不让工人再进入工厂里面，只要32位现在还在工厂工作的工人进入，包含工会干部，他都不许他们进入他们工厂里面。昨天记者会之后，工人突破了资方的封锁，进入到了社长的办公室，找社长，要社长出来面对。到现在，社长还是不愿意出来，他对外说他们会好好的负责，好好处理这件事情。那你社长为什么不出来面对工人？移除他的儿子和老婆，就坐在你办公室里面等你。劳工自杀，我们从韩国的全太医为了劳动基准法自焚。接下来我们看到几个自杀的，我们在台湾华人工会的邱秀珍女工，喝农药，骑着摩托车到工厂前倒地死亡。接下来是我们亚洲化学杨志明的监视，然后我们看到台湾的老板欺负韩国的工人，让我们裴会长自杀。他们都不是为了自己，都是为了工会的成员。我们不鼓励自杀，但是在全球新自由主义风行之下，所有的政府他都说政府的功能越小越好，政府的功能越小越好，形成的又是丛林法则。这个丛林法则过程当中，劳资双方一定是资方赢而劳方败。这个丛林法则让资方很简单的用法律程序就可以逼死劳工。全世界劳动者要团结起来，今天我们不但是为了裴会长，为了全世界的劳工，我们都要更加的紧密团结在一起。劳工要团结呀，不要再有下一次的劳工自杀了。那我们就来替裴大哥走他在台湾最后的这一小段的路，我们就一起唱劳动的战歌。全国的劳动者啊，勇敢地站出来，为了
所所长，南昌所所长刘永玉，我觉得他所说，南昌所所长刘永玉，现在时间，民国，中华民国104年5月14号，104年。